伫社群平台，咱常常会当看到真侪人咧参加一寡手工制作的课程，比如讲欧美国家最近就施行咧做手工地毯，即马就有台湾业者引入相关的课程，互民众用4点钟的时间，家己来创作手工地毯。除了这以外，也阁有一寡艺术的创作，这是请真侪少年辈来参加，也带动新的流行。先帮老师记住由下往上，由下往上这个概念。对老师的动作一步一步来，线穿好了后，先练直线和画箍，接落来看你介意什么图，就用线来切什么图。这用啊穿伫布面是软来软去，甲碰洗切伫顶缘，再配真有 tempo 的机械声，感觉压力拢无去啊。看起来过程真简单，但是嘛真考验体力，因为想要把这地毯做好，是需要3点钟到4点钟。过程中2公斤的种啊线拢爱提好调，而且佫爱有够力去控制。但是会当和好朋友做伙做出这么高质的成品，参加者拢真欢喜。生活上很累，然后可能有时间来做这个自己努力的东西，就是可以看到它结果出来的感觉。这种对欧美地区来的小出用艺术，最近几年是探到亚洲，业者伫最近2年引进台湾了后，所以就请真侪民众过来体验。社群跟短影音的风潮，它已经越来越流行了。这样子的这个体验课程，它就更容易传递到消费者手上。这样，平日每天大概会有35个人流，然后假日一天大概有70个，营业额从一开始可能10几、20几万、30几万，对，到现在也是有差不多500万的规模。社群电影因的传播，加上最近几年的疫情，造成抒发压力，动手做物件的热潮，和手作 DIY 这种体验经济是愈来愈红。那种啊地毯、克里姆高的手作嘛，真受欢迎。男生的风格对，跟女生就是差很多。不过也真的是蛮疗愈的，就是它的自由度比较高，然后可以随心所欲的设计。1000种的物件，900种的克里姆加的色都会筛选，找到介意的素材了后，再用70分的时间，甲手机壳、橡皮框，也是各种阿爸的创作完成，唔免受专业的美术所用，会当大胆去发挥创意。这种体验经济，唔但互亲友的距离搁较近，嘛互家己的身心感觉拢有得到治疗。记者综合报道。